视频中，一直二师兄本想抄近路回家，可没成想冰面实在太滑，这脚提着刚下去就不听使唤了。二师兄为了天黑之前到家，这种动作他已经持续2个多小时了，可想他现在有多难受啊！高兴的二师兄本以为即将上岸了，结果人类以为二师兄走的是后面的方向，于是他们就把二师兄又给推回了原点。此时二师兄气得直蹬腿，眼看越过冰面就可以和家人团聚了，结果又让人类给推回去了。心急如焚的二师兄不断蹬腿来告诉人类方向走反了，可好心的人类怎么也不会想到竟然好心办了坏事。由于双方语言无法沟通，二师兄只能用身体动作来告诉他们方向推反了。很显然，推二师兄的2名人类并未觉得有什么不对。二师兄此时也是崩溃了，努力了2个多小时，眼看就上岸了，结果让这俩人几分钟又给送回去了。看这情况，晚饭肯定是吃不上了。看把二师兄给急得够呛，我都这样阻止了，这俩人咋还不明白啥意思呢？你们这不是坑猪吗？只见二师兄还在反抗，不过他距离原点越来越近了，现在他很明显已经心灰意冷了。这2位帮忙的人类很开心地推着，但他们却不知被推的二师兄心里非常难过，人家辛苦了2个多小时，结果让他俩几分钟给整回了原点。虽然二师兄一直不断对这俩人示意，可他们并不知道啥意思。在2名人类的帮助下，仅仅花了2-3分钟，二师兄就回到了原点。他还在给人类示意自己要去的方向是对面。遗憾的是，这俩人并没有往心里去，其中一名男子还强行将二师兄给推到岸上。最终二师兄伤心地看着家的方向，一直不愿离开，